而桃园地检署现在已经迅速把查扣的影像，包括了一片黑暗的80分钟影带，还有救护车从营区到天成医院以及转送三总的画面，通通的都移到了军检署台中处，要让洪家姐姐舅舅来调阅，来厘清消失的影像内容。尤其呢是洪仲秋在送医前，他从倒下到送医上救护车，原本外界声称的30分钟，其实并不是，足足呢是有41分钟是空白，看不到任何的急救过程。那么因此呢，在这一次也会调阅了救护车送到天成医院，还有三总医院的所有就医画面。下午1点多，洪仲秋的舅舅从台北开车南下，急着进入军检署厘清消失的影带真相。大家全部都要关注这一点嘛，80分钟嘛，为什么黑掉嘛？不遮盖的话，理论上影带往前推可以看到谁去盖黑布吧，所以要不要顺便看一下这东西？对对对，我们会看。徐律师，监视器当中有三个镜头，明明还在录影，却拍不到任何影像，只有黑色及部分残影，是有人故意拿黑布遮盖，还是动手脚干扰讯号？都要看个仔细，因为这关键的80分钟足以拼凑出案情的重要片段。还有救护车三种，就是杨梅天成所有就医过程的那个嘛，嘿。家属说，当初看的禁闭式监视影像是从7月3号下午5点28分开始，发现洪仲秋在内务柜喘不过气，举手反应，下士李念祖于是在安管桌翻转气喘药品。洪仲秋到浴室休息后，5点半又跑到走廊的板凳上坐着。从此之后，洪仲秋的身影消失在镜头前，中间的急救过程完全空白，直到6点11分救护车才又出现开出禁闭式。家属认为有41分钟消失了，而非国防部所说的30分钟。军方有诚意要告诉你们真相吗？跟家属落差很大了。813那个画面嘛，因为跟我们拿到了民间那个 Coco 总经理给我们的画面有点差异，我们想要有时间可以了解一下。原本以为握有范佐宪买饮料贿赂军医的关键证据，却被813医院推翻。录影带中没有曝光过的范佐宪成瘾人证面，家属也想亲眼确认。就算必须熬夜调阅监视器，也要解开心中纠结的谜团。东森新闻陈嘉玲、蔡信章、高世宏 SNG 小组在台中的采访报道。